108年第二次护理师国考的50题，评估右下肺叶时叩诊出现浊音及听诊时呼吸音减弱。胸部 X 光检查结果，右侧肋膜横膈角呈钝角。下列何者为病人最可能的诊断 ？A. 右下肺叶肺炎 B. 右侧气胸 C. 右侧肋膜积水猪右下肺叶肿瘤。我们答案选 C。基本上这题的重点在于我们会听到浊音。听到浊音代表说它那边可能是有积水或是肺实质化嘛，对不对？然后我们又有听诊呼吸音减弱，然后再加上我们又看到它的胸部 X 光右侧有这个钝角，那这个是最关键的答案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当我们有肋膜积水或者是有脓胸的情形，我们就会看到它的胸部 X 光会有这个肋膜横膈角为钝角，所以我们答案选 C。